马上来关心凯葵台风的最新动态。那么气象局在今天上午已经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啊，所以目前的陆上警戒范围包含在花莲、台东、南投还有云林以南的地区。那么海上台风警报范围包含我们的东部海面哦，包含东北部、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还有台湾海峡的南侧啊。另外的话就是已经发布了这个大雨特报，慢慢有一些风雨哦会增强，包含基隆啊、双北市哦、新北、台北、宜兰、云林以南地区都要特别留意，慢慢的会有一些阵雨。强风特报哦，在明天的时候，包含我们台湾本岛还有金门以外的离外岛都要特别注意，空旷地区可能会有强阵风出现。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下一章哦，就是我们的台风影响时程几个重点提醒大家。第一个，暴风圈的影响时间预计在明天清晨到礼拜一的晚上，也就是说明天清晨暴风圈就会碰触到我们花莲、台东的陆地。那么影响时间哦，大概有一天半左右。那么中心通过的时间大概是在礼拜天的下午到礼拜一的凌晨这段时间，这段时间也是风雨最强的时候。中心登陆的地点目前看起来会在这个花莲南部到台东附近啊，在登陆点以北的地区风雨会相当的明显。中心离开的地点目前预看起来会在高雄附近，所以在这个高雄以南，像是高雄、屏东附近也要特别注意，礼拜一清晨可能会有显著的风雨出现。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下一章，就是我们的这个海葵台风的最新动态。目前中心位置在恒春半岛的这个东方大约430公里的海面上，正持续朝西边来移动。那么也可以看到七级风暴风圈目前有这个半径啊150公里，那么预估未来还会持续的增强啊，暴风圈还会再扩大。那么在遇到我们这个台湾地形之后，才会逐渐受到地形的这个破坏而逐渐减弱。那么预计未来在进入到这个台湾海峡南部之后，会转变成这个轻度台风。那么接下来会逐渐朝福建方向来移动。那么它在这个福建附近的话呢，可能会有一个速度减慢的情况，这个要特别的来留意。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卫星云图部分可以看到这个海葵台风慢慢有一些旋的一个情况。那么北边这边没有云的地方，包含东边这边就是太平洋高压的位置，持续沿着高压的南侧的边缘逐渐的往西边来移动。那么从云图上面也可以看到，在台风的整个偏南侧到这个菲律宾附近其实是有相当明显的这个云系，这边水汽是比较偏多，不过还好目前这个水汽目前看起来没有这个针对着我们台湾所以呢未来会随着这个台风逐渐往西边移动，我们台湾附近风雨会变得这个增强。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雷达回波图就是目前我们的一个风雨情况，慢慢的台风的外围环流云系逐渐靠近到我们台湾附近，所以也可以看到北部、东北部、东部逐渐有一些回波出现，包含在我们中南部地区也逐渐有这个回波，所以雨势呢在逐渐的慢慢的有一些下雨的情况。那么从累积雨量图上面也可以看到在东北部地区还有我们的像是高雄、屏东附近慢慢的有一些雨势。那么今天的话在目前为止这个累积雨量已经有大概60到80毫米左右，那么未来会持续的来增加。接下来看一下这个台风未来的发展亚洲的这个我们的数值模式图，预计台风会逐渐朝西边来移动。刚刚有提到这个强风轴这个雨量水汽比较多的地方在比较偏南侧的这个地方那么随着台风逐渐接近，可以看到在这个礼拜天白天，我们东半部地区是红彤彤的一片，表示说这个雨量会相当明显。到礼拜一的时候，台风来到这个台湾海峡南侧附近，可以看到在我们的南部附近雨量也会相当的明显所以要特别注意的就是这两天。接下来台风过去之后，大家关心有没有西南风西南气流等等。目前看起来强风轴这个水汽比较多的地方在比较偏南侧，那么未来有一些变化的话，我们会再告诉大家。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容易下雨的地区市雨区的话，在礼拜天可以看到，最主要礼拜天、礼拜一影响最显著，所以礼拜天东半部地区是降雨的热区，包含在我们屏东附近都要特别注意，这个雨势会相当的明显。礼拜一的时候可以看到，随着台风慢慢进入到台湾海峡的南侧在这个中心点附近这个回南的地方，南部地区雨势也会逐渐的增强，但是要特别注意，可以看到礼拜天到礼拜一这两天东半部雨势都是相当的明显了。那么到礼拜二跟礼拜三的话，就要看台风的路径还有这个走向了。目前路径是逐渐的朝这个从高雄附近来出海往西边移动，如果说移动速度比较慢的话，在我们礼拜二跟礼拜三还是要特别注意，南部可能还是有相当显著的这个雨势。但是如果说它的移动速度比较快我们台湾比较快脱离它的影响范围的话那么预计这个降雨的这个程度呢，就可能没有像这个这么样子的多所以呢礼拜二跟礼拜三的变数是稍微比较明显一点。目前看起来的话，它移动速度可能会比较快一点，所以大家先不用太过于担心，但是还是要时时关心这个台风的一个最新的动态以上是目前
海葵台风的动态，我们把时间交给主播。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尽好新闻。